我不会再跟你和好了。你接我你还迟到，我在外边冻。我给你买这个去了吗？那是理由吗？我在外边冻的脑瓜都冻大了，都老不得劲了，给我冻得后。这啥挺酸乎的呢？我不说你饿了吗？怕你再给你同事炫了。你都知道我饿了，你还迟到啊？都走了，男朋友都给接走了，我就自己像个傻子似的，搁那大风里呼呼的刮着我，就说不得。你下回买辣吃，我不爱吃原味吃。然后同事他们都走了，吃肯德基就得喝可乐，你整个热你这不来事儿吗？你知道我完事儿了，你还气我？我心情这么可不好了，我肯定跟你这回不能喝。来个大腿抱，来。哎呀，太忙了。还生气不了？谁生气啊？走，不要生气，上哪儿啊？上操场再搂点。走了。